说也巧合，他是 Leo，我叫 Leo，Leo 挺 Leo， 对不？Leo 疼 Leo，不绕口令差点咬到舌头。要等你大，可能搁爱等几个月。好煞记你我穿到穿甲几岁，人要大，才有气势，搁配合我的妈妈。你要来一支甘蔗妈妈，我是快乐不甘蔗。恁兜的汤仔袂甜，搁加脆，迄是汤心，不是咱兜的甘蔗。咱兜的甘蔗大枝搁 crispy， 无了煞脆嘞，互你嘴焦。阮的甘蔗上甜，让妈妈 proud of me。我一大条的真学钱，我妈妈台湾你是搞到啥？我来必须我要听，翻译成要听。没错，今天把各位找来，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就是我一个好朋友，他叫 Leo， 对，就是你。他叫 Leo， 翁Leo大哥，大家好，Leo 哈，来，荣幸了。说也巧合，他是 Leo，我叫 Leo，Leo 挺 Leo， 对不？Leo 疼 Leo， 绕口令差点咬到舌头。但我觉得说，私底下的 Leo 啊，很乖，然后很长幼有序，非常的有伦理，非常的有礼貌，跟我在音乐世界认识的 Leo 是不一样的。他在音乐的世界里面是很多变的，很叛逆也有，对不对？你有曾经想过说会跟饶舌一起合作或什么这样子吗？我做梦都没想到，我跟你讲，真正意想不到，真的，真正我那时就想袂到讲会甲因这高囡仔，我那想嘛想无，莫讲啥，阮头家嘛想无，阮爸爸妈妈拢想无，我相信因妈妈嘛，我讲啊，那个你有王妈妈嘛哈，王妈妈也想不到，恁今仔演唱会有王力会来，我妈也来。恁妈会来，恁妈妈若来，我为着恁妈妈来唱一条伊爱听的歌。结果伊妈妈嘛是点快乐看。我服你啊！我跟你讲，为了你，我要你写台语的 rap， 好不好？我来练。以后搞不好以后歹势，台语恁过来就拢听袂到迄种足规矩的。风也真生气的，风也真有刚刚那神韵有抓到。我是开玩笑，你还真的。刚刚有点像最新流行的现成音乐这样。那如果 Leo 写新式的台语歌给我唱的话，我跟你讲，耳鼻喉科声音会爆满，会更好。听大家去家里有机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爱唱诶。